又是一位来自抖音的客户，他一样要抓声音，那去别的保养厂更换过避震器，更换完后只有异音，于是找上了我们。看来今天我们要准备异音平整器了，帮这位车主解决他底盘异音的问题。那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底盘异音平整器，让纽帕来告诉你，我们是用什么科技的方法来将异音抓出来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的秘密武器——底盘异音平整器。底盘有很多线可以安装在底盘上，透过这个平整器把异音抓出来。那我们以前生病的时候有看医生，医生也有听诊器。那现在我们抓底盘的异音也是需要靠听诊器把异音抓出来。接着我们把这些线组安装在底盘，准备将这个异音抓出来。好的，我们看一下底盘所装的检测线组。那我们方向机总共装了2条，三角牌这边也有，那避震器本身也有，上面都有。那我们再来看避震器上面，我们也安装线组。引擎室的部分，我们安装了2条线组，一条在避震器上座，一条在避震器中心螺丝。那透过这6条线组，准备检测出声音来源，之后再透过转接器以及听诊器。那我们准备入室。好的，我们准备进入起飞模式，看远报站像不像机长。我们透过底盘听诊器检测底盘的异音，透过这种专业仪器可以把底盘的声音清楚的把它抓出来。那现在我们开始测试一下，看它的底盘音来自何方。那我们准备开始测试喽。那我们现在开的车，这边是不平的路段。那我们准备测试底盘异音，透过底盘听诊器准备检测。那我们开始测试喽。这个部分没有声音，我们换另外一个模组。这个就比较明显了，再换另外一个。那我们持续测试，这边还好，再换另外一个模式，这个也没有。那我马上另外一个模式，这个也还好，再换另外一个，这个还好，所以应该在5、6的路段。好了，我们经过测试以后，发现是第4跟第6条线底盘异音比较清楚。那我们再确认一次，这2条线的线组哪一个比较大声？我们先测试第4线组，非常的明显。再来测试第6线组，这2条线组都非常的明显，尤其是第4线组。那我们回去检查看看，蓝色的部分是三角牌的合上头。那白色的部分是方向机总成，那这个2个的声音比较大声，尤其是白色方向机总成比较大声，其次就是蓝色的。底盘异音不要乱更换零件，精准检测才重要。如果想更进一步的了解，欢迎底下留言，想检测让远爸来告诉你。